Swan Lee Jong is a pioneering heart surgeon. A technique he has developed has the potential to save numerous lives. Swan's procedure reduces the time the blood supply is cut during heart operations. But still, as a surgeon, he is working under constant stress. Coming next on Spectrum Asia, a pioneering heart surgeon on CCTV News.碰到的一个28岁的一个篮球运动员，他身体状况非常好，发现主动脉瘤以后呢，那我们就赶紧给他收住院，准备做手术。正好他住院期间，他过生日，他有个小女孩2岁多，从家来看他，给他带了西瓜给他吃，那个西瓜籽呛了一下，一咳嗽就破了，人就死了。 所以我就说呢，我们这个行业不得不面临这个问题。那个谁在那个看监视器呢？谁有人看那监视器？怎么了？都弄好了。 The heart operation will be filmed and transmitted live to Germany. There will be observers also in Beijing and Zhengzhou City. The chief surgeon is Swan Lee Jong, head of the Department of Cardiac Surgery at Beijing's Anjin Hospital. He will be performing a technique which he himself pioneered. Swan's procedure is now acknowledged worldwide as a valuable technique in the treatment of cardiovascular disease. Can you hear me? Yeah, we can hear you. This is Beijing. Hello. Okay, I have been told there were more than 500,000 views of the aortic life meeting on the Chinese Twitter Weibo. So this is unbelievable to us. Okay. The patient is a 33-year-old who has been diagnosed with acute aortic dissection. It's one of the most common and also one of the most dangerous heart disorders. Without immediate surgery, the patient may suffer sudden fatal hemorrhaging. 二氧化碳准备了哈，把那个管道都准备好了。The biggest challenge in performing aortic dissection surgery is that the blood supply to all the body's key organs must be stopped. If the interruption lasts too long, the patient may suffer serious harm, even brain damage. Swan's procedure considerably reduces the time the blood supply needs to be halted. In 2003,的时候，第一次就用这类手术去治疗患者，从脑保护，从体外循环方法。 和手术材料和手术技巧方面做了一些改进，外国人呢，包括我们中国的一些学者吧，完就说，哎，孙大夫做的手术就叫孙氏手术。哎，看一下，看一下，Here the graft， 啊，看见，看见。Mostly we use 26 to 28. The graft used in the operation is also designed and developed by Swan Lee Jong. Previously, doctors would have to replace vessels with many vascular grafts. Now, they just need one. 看得见哈，我现在如果把它这地方剥离的内膜啊都给它剪掉，内膜是没有用的，我现在内膜变成人造血管了。现在跳了，心脏跳了。The surgery is a success. During 7 hours, the blood supply was cut for just 15 minutes. So, congratulations
to you and your team. 我觉得孙主任太伟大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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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现在是一点一点，全世界也在开始公认你了，真的是不容易。我们呢，其实有一个最大的优势呢，就是我们的患者多，我们应该感谢患者。感谢。因为说实在话，如果没有那些患者把那个生命交给我们，我们不会有今天的。这是我，我这个不看了。他俩就是，情绪上波动特别大。朱云看见我就高兴。你感觉我感觉怎么样啊？快上床。感觉怎么样啊？上床。堵上可以说话的，这手能抓我的手吗？这手，抓住。哎，还行，力量还可以啊。这患者一家人呢，父母和孩子，我都给他们做过手术。所以他们家的所有的人呢，他们的心长什么样子我都很清楚。行啊，就到神经科去继续练习去调养吧啊。别着急。孙主任特别平易近人，那不是我还没住院呢，他就给我儿子打电话，说告诉你爸爸你妈放心，这个手术已经成熟了。让他们别害怕，我亲自给做。没说吧？啊，这就是一定会成功的。是他原话，还不收一分钱。我做第一次手术时啊，我说我们也没钱，我们老头拿出1000块钱来。孙主任说了，我能要你们的钱吗？啊，那个富人钱我都不要，我能要你们这么困难的钱吗？他给他说了半天他。感觉怎么样，老先生？挺好的，认识我是谁吗？哎呀，是孙教授吗？认出来了，认出来了，认出来了，挺好的啊。是啊，不错不错，现在恢复的不错啊，总的过程还不错，各种指标现在情况还挺好。今天看看情况要稳定的话，有可能要给您转回病房去了。可以，没事，待会儿会有人来安排啊。好，您别客气啊，不谢不谢，这一辈子忘不了。主脉这个器官呢，是人体输送血液到这个周围各个脏器的一个主要管道。发病头48小时，差不多50%的患者可能会因为破裂或者重要脏器供血障碍导致死亡。主动脉血管嘛，它是打出了从心脏打出来的血是最粗的血管，它供应全身的血。它一爆裂，马上瞬间一两秒完了就，脑袋马上一失血就完了。唰就下来了，就这么快。每年都做检查，年龄年年做检查，所以倒不至于突然死掉。所以活得现在相当不容易，付出代价太大，我的一生全牺牲在他们。其实没有做手术的好多人都死掉了，因为我们有很多病人没有做上手术，真正做手术的连一半都没有。我们的患者从新疆运到北京得多长时间？很多病人根本就没到北京，路上就回去了。就曾经有人从301到安贞转运，转到一半就死掉，就回去了。我就希望那患者找到谁，谁就能做手术，不需要转运。要将来能做到这一点，就跟德国一样，人家发病最快2个小时之内做上手术了。他要能平均在10个小时之内做，你想我们得少死多少患者啊？48 operations. 10 to 58. So 48 operations. 48, in one day. Yeah, one day. That's very impressive. Yes, last year we have 10,000 cases. Last year. For one year. Yeah, yeah. Very good. 就是我自己再怎么能做手术，也不可能解决那么多的病人的问题。那么我就想通过我的努力，让更多的人掌握这方面的技术。进修医生是一个形式，学习班是一个方式，学术会议是一个形式。孙氏手术10周年纪念活动的时候，我们全国有150多位医生可以做那个所谓的孙氏手术。There are 11 doctors at Anjin Hospital alone who can perform Swin's procedure, but it's not the only technique Swin Lee Jong has developed and passed on to his colleagues. Among several other complex operations he is associated with is TAAAR, or thoracoabdominal aortic aneurysm repair. 北京翠玉烤羊现烤现卖。下午片子出来就确诊了，说是结肠动脉瘤，他说这个很严重，说赶紧要手术，只有手术一条路，别的没出路。我们
一听就吓死了。父母他们都说了，怎么办呢？赶紧想办法凑钱看。现在反正所有的亲戚朋友都反正去过了，就是反正凑了20万出来。那你在这边等一下，我去帮那个。With multiple aneurysms, Zhang Caixia needs to undergo a TAAAR procedure. The surgery is highly complex and risky, and it's rarely been performed. 目前呢，在国内呢，能够开展一期的全修复主动脉手术的医生很少，单位很少。那么据我所知啊，就是能独立开展大概不超过5个这样的医生。现在修复主动脉在我们医院单独开展的，在我们中心里面就孙主任，我们刘永明主任，目前是这样，但我想10年以后就不会是这样了。然后咱们医院以后不会出去了就啊。这都有8公分了，要说8公分的动脉瘤发生破裂的这个几率太大了，每年20%左右的破裂率，这个太高了，5个人里头就有1个猝死。所以你这个手术呢，就是创伤特别大，而且这个口子也开得很长，将近1米的一个口子，这种在全世界来说都是很困难，知道吗？知道，成功率就是比较低了嘛。你我们常规心脏手术一般大概是1%到2%左右的死亡率，你这是20%，这个20%说老实话，对我们大夫来说是不太好接受的。作为我们来讲，我们是最讨厌看到的一种情况，就是病人人财两空，你知道吧？签个字，然后明天让他放轻松。你这些就不要回去跟他讲了，好不好？嗯。你回去你只能告诉他，这里是全国最好的大血管外科中心，是治疗这种疾病经验最丰富、疗效最好的地方。嗯，这个我懂。紧张啊。嗯，紧张。没事啊。放松一点，明天反正只当睡一觉就好了。嗯。这个主干的血管全要换掉。那么在这他原来这个主原来他自己血管上不有很多分支吗？嗯，都要重新接，两个大腿的血管要重新接，所以这个手术工程就很大，要开胸开腹，整个开胸开腹，所有的血管都要给你重建。像5公分以上的动脉瘤，我们都是发现了以后赶快预防性的做掉的，不要等到这么大，这么大一个可能病人稍微上个厕所坐个公汽车掂量一下，可能就颠破了。不做手术，100%都没有了，很快就没有了。只能等死了。很快就没了，好吧。TAAAR surgery involves many difficulties. It takes enormous experience and dedication to overcome them all. 就像我们以前那种传统一样的，孙主任带着我的时候，是吧？手把手的教我们。那么我们现在也还是这种传统。我手把手的教你，你有问题的时候我马上能够接过来，是吧？你术前有什么考虑不周的问题，我们可以互相之间讨论怎么样做得更合理，大到这个大吻合口怎么做，小到血管怎么摆更方便。这边下巴主动前后那边这个地方肯定还得也得要游离出来，这小动脉不游离不行。 First they must isolate the blood vessels that need replacingThis is highly complex, as the hemangiomas are intertwined with the nerves and viscera. This procedure alone takes them more than 2 hours. The bigger test comes next. 停了，好。现在是最关键的时候了，拿刀子。In deep hypothermic circulatory arrest, the patient's temperature is reduced to roughly 20 degrees by extracorporeal circulation. With circulation to every organ except the brain stopped,
doctors can replace the proximal vessels. To avoid damage to the key organs, the procedure must be completed without delay. This calls for the surgeon to act swiftly and decisively. Even a second's delay can be fatal to the patient. Initially, only Sun Lijong could perform TAAAR. He passed on the technique to doctors Liu Yongmin and Zhu Junming. There are now 8 other doctors at Anjin Hospital learning from the 3 of them. 好，你恢复。接下时间呢，恢复循环了。左心可以轻轻引流了。好，左心可以轻轻引了。Once the extracorporeal circulation resumes, they will replace other vessels. The incision is almost a meter long, extending from the back to the chest and abdomen. 14 sections of blood vessels, from the shoulder to the thigh, will have to be replaced. The process will take 5 hours. 你们就把这边缘再搞搞就行了。我们下台的时候，脚都是肿的，小腿上全是出血点。7个小时吧。7个小时，没喝水。那肯定，那不可能喝水，非常非常紧张，一定是仪器喝水，否则的话就病人要多缺一点东西。 Even though the surgeon has left the operating table, the surgery is only half done. The rest of the team now face another challenging task, carrying out hemostasis. Once the blood is circulating naturally within the body again, the rising blood pressure may cause hemorrhaging. The doctors need to make sure all bleeding has stopped before the patient can leave the table. This can take up to 5 hours. A team of 12 doctors are performing the surgery. They comprise 2 anesthetists, 3 extracorporeal circulation specialists, and 7 surgeons. The operation on Zhang Caixia lasts for 14 hours, from 8 in the morning to 10 at night.怎么办？不能喝点淡下去，来一点。我吃了个牛肉。牛肉，然后呢？那个酱牛肉，那个是咸的，咸的只能说那个就饭吃，你主食。就吃，我就吃这个了，够了。要不我拿个火腿肠给你？没有。那要放下去就行。来，慢点啊。 When the weather's cold, the number of patients with cardiovascular disease increases sharply. 大门也没有。嗯，再说这个地方，这出血也出不了哪儿去了。先把他的左足骨下动脉先给他切断结扎起来。来，腰高，再腰高，再腰高。好，这样整体降。拿棍儿，把它弄了。孙主任严格的重申过啊，白天来了，晚上得做。 前半夜来的，后半夜做，后半夜来了，第二天早上做。熬一周了，不能累。哎呀，现在休息不了啊！你跟你昨天和今天是两码事儿。病人不休息，休息吗？连续7天吧，7天做了5G的，这就是连续高强度的工作。但是救了5条生命，7天，很累很累，但是确实救活了一些病人吧，心里也挺高兴的，都很年轻。 An aortic dissection takes at least 7 hours, and a TAAAR procedure more than 10. The high-intensity work is a huge challenge, one that very few surgeons are able to deal with.
一般一个成熟的心外科大夫培养出来得10年时间，但是成熟的心外科大夫培养到10年时间的时候，他还不一定能做生殖手术，可能还得再培养1到2年。因为心外科怎么说呢，跟其他学科的不太一样，尤其是像这些主动脉夹层的手术，术中时间很长啊，7到8个小时，随时又出现你意想不到的问题。你年资太浅，你根本就没有经历过那么多事情，你根本就无从下手。一旦出问题了，你这个病人就做不回来了，啊，就生命的代价。所以那个时候也有一段时间觉得很累啊，加上觉得时间很长，挣不到钱也是个问题。因为你像我跟我同龄的一些我的高中同学，基本那个当我上硕士的时候，他们连孩子都出生了，就已经开始挣钱好几年了。我那时候还是在一个向父母要生活费、要学费的一个年龄。现在医生们待遇到什么情况？就比如我现在这硕士生毕业，在医院里边轮转的时候，一个月不到4000块钱的收入。不用说他养他爸爸妈妈，养他们的子女，他们自己都生存不了，你在北京租房都不够。It's noon and something unusual is happening. The doctors are gathering in the office. They've planned a surprise for Sun Li Zhong. 呀呀呀呀，这么热闹！我天哪，你们真是搞这么隆重啊！啊，蔡姐，50多岁生日啊，这是第一次有这么多人、啊。这，好。哇，不好意思，谢谢。谢谢。不好意思，好，谢谢。来，把这个蜡烛吹了。快点！许愿了，是不是？许愿了。好。感谢大家，有你们大家这个帮助我做这么多的工作啊，咱们取得这么多的成绩，确实非常感谢大家。你们呢，每天都在一线，尤其我这看微信，经常你们夜里边抢救病人的、会诊病人什么的，我都躲在那儿，说心里有时候我觉得有点挺愧疚的，对不起大家。但是呢，没办法，人越来越老，我再插两根的话，可能就不能在这儿来了。主播给大家切点蛋糕，给大家吃哈。最好切。哎呀，好，太好了。好，谢谢大家。哎，可以，我想吃哪个，先给您。A patient is undergoing emergency surgery. The 59-year-old woman had a bypass operation just 3 months ago. But after complaining of angina, she must undergo the procedure again. The short interval between the two operations creates considerable additional risk. 以前年轻的时候就有，但是他不重视，认为就是后背疼啊，就觉得等到累着了还是怎么着。后来到岁数大了吧。就去前年年底，就觉得哎，觉得后背真是受不了。后来一查，血管狭窄，啊，没说这，加上这回都第4回手术了，能争取过这关就过这关。对，因为这回的风险比较大，对，让家属做好心理准备。他心功能还是差一些，但愿他这几天能维持得住。现在没办法，等整复看一波，好吧？我们就全力以赴吧，好吧？像那个不行，这样的话，这个刀口没缝的话会很疼的，赶紧给他用药吧。末梢循环好吧？颜色还是稍微有点疼。他这个手术，因为昨天那个手术做的比较艰苦，所以整个手术时间比较长。昨天呢，心脏翻动的时间也长。等于手术过程中呢又不是很顺利，那个心脏水肿的特别重，他心脏水肿了以后呢，那个胸骨再关不上了，要关上一压心脏血压就不好了，所以我们没办法呢，我们昨天呢就是想了一个最简单最普通的一个办法呢，只把皮肤用一个保护的装置把它缝起来了。但如果他还是缓不过来，那就还是往不好的处走，如果在这个帮辅助装置能帮他这段时间他能恢复过来了，那才能往好的方面走。嗯，反正陈大夫真的也费心。您放心，我天天。Three days after her operation, Wu Huiying's cardiac function remains very weak. 这血压就这么低了。因为他自主心都没有收缩，现在基本上没有。他没有收缩。哎呀，这种情况。我们哪有？
说无外科大夫基本上解决不了的了。他自己的血管太差了，他这个血流过不了那么多过去，所以心脏总是一直在缺血状态。没有机器他就已经没有命了，现在完全靠机器。现在都靠机器。就现在收缩压只有50多，舒张压30多，这样的压力是不能够维持重要脏器供血。我们现在准备要再给他加一个机器，我准备把他血从心脏里边引出来以后，用机器再给他打到身体里头去。这个道理是跟体外循环机差不多，但是那个可能维持不了时间特别长。等一会儿，但是你看血压现在已经到90多、60多了，刚才最不好的时候只有30多、20多，所以装了这个机器以后呢，他这个血压上来了，说明对他那个心脏有帮助作用，让机器帮他做工，让他的心脏休息。只要他恢复的话呢，我们机器的流量慢慢撤下来，让他自己的心脏逐渐做工。但是能不能够好得过来呢，只能一步一步的看，得要看他自己心脏能不能再恢复，逐渐是不是能恢复。It's 8 days since the operation, and Ms. Wu still shows no sign of recovery. However, the side effects of using the equipment are starting to become evident. Like this situation, 就是三个辅助的措施都上去了，一个多礼拜、十多天，他心脏功能都不能恢复。那么我们认为他这样的情况，心脏是不能恢复的了。如果他不能恢复，我们再继续这样治疗，对他来说也没有意义，并且这些仪器所带来的这个副作用已经非常严重了。有的时候不是你自己，就是说你努力就能完成的。有的时候你觉得，你想破脑袋，你也不知道怎么办。你说你尽了最大努力，你一直去想，你还怎么去提高？下回有没有可能挽救这样的病例？你会不停地想，不停地想，有的时候你会睡不着觉，你会去喝酒去。我们每天面临的这个患者呢，都是生生死死的问题。我自己作为医生，我自己主刀的患者手术死亡是1987年12月27号，一个15岁的女孩做这个主动脉的手术，抢救的过程中死掉的。我是觉得我们医生一定要正确地面对死亡的问题。一个好的医生一定是在他的手下会有死亡的病例，如果他要是追求不死亡的话，那他就只能选择轻病人去做。所以我在我们科室里边呢，我强调的是大家一定要尽心尽力去做，不能轻易地放弃。